这事你要跟我解释不明白，咱俩就别过了。少儿，你跟我听我跟你说点事儿。哎呦我操，吓我一老跳，有啥事就说呗。你是不是外边有人了？你是不是有病啊？我一天赶驴了，天天在家干活，上哪找人去啊？你就是不敢承认。你可别在这块呜嗷喊叫，让人听着多让人笑话呢。赶紧给我进屋，赶紧进屋吧。轰轰烈烈的渴望和温柔，给你我百转。你说吧，咋回事？给我俩呜嗷的。昨晚跟你吃麻辣烫那女是谁？你是不是还没睡醒呢？跟我俩说梦话呢？昨天我不一直跟你在一起了吗？你别跟我说那些没有用的，你就告诉我那女是谁。你是听谁说啥了，还是你看见啥了？哪有那事儿吧？我问问你，这事你要跟我解释不明白，咱俩就别过了。你爱过不过，不过拉倒，吓唬谁呢？一天净事儿。我操，他咋还敢打我呢？赵老二，你还是人了，能办成这事儿？我操，不对劲儿啊！这娘们不能整个死盆子扣我脑瓜顶，我得回去跟掰扯明白。行了，媳妇儿，咱俩别吵吵了，吵吵解决不了问题。我去给你做点好吃的，咱俩对心平气和唠唠。你也不能这么冤枉我呀！谁吃你做那款啊？我要吃麻辣烫。吃啥麻辣烫啊？过2天再吃呗。这2天不胃疼吗？不行，我就要吃麻辣烫。没人管你，以后胃疼别跟我俩磨叽。给你我义无反顾的长长和久久。这麻辣烫我也买回来了，我看它还煮不煮了。给你吧，猪肉，麻辣烫给你买回来了。用过啥吧？说我外边有人了，把证据拿出来吧。我现在气的心还突突呢，你跟我说完麻辣烫，我再跟你说。这麻辣烫也吃到嘴了，是不是得告诉我用过啥呀？我昨晚做一宿梦，就梦见你和一个女的吃麻辣烫，有说有笑的。哎呦我操，你又给我气笑了。你证据就是梦呗？梦什么的？梦境有可能成为现实，这就是说明你平时给我的安全感不够。你说这话真有意思啊，还得怎么给你安全感？天天给你拴快药宴上啊？平时你想吃啥我给你做啥，活活不用你干，那还想咋的呀？你瞅瞅，你就这么跟我说话啊？这就是你给我的安全感啊！我想吃麻辣烫多长时间了，你都不给我买。哎呦我操！我才想明白，你这是跟我俩玩呢。你要想吃麻辣烫就说吃麻辣烫呗，给我整这出干啥呀？我这要不整点手段，我这麻辣烫能吃到嘴吗？你到底什么玩意儿变的呢？这麻辣烫别吃了，我吃了。那能行吗？以后